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历史百家。据中国地震台网正式测定，12月16日12时46分，在四川宜宾市兴文县发生 5.7 级地震，震源深度12千米，震中位于北纬 28.24 度，东经 104.95 度。成都震感明显，重庆也有震感。